我杀咗人，人死咗就会变成尸体，合理。你过住幸福美满嘅生活，好多人行都行唔到。阿 Sir， 我问你啊，幸福同快乐系咪同性质？你真系唔惊肥？大家都话我好幸福，你活要嘛？但系呢种幸福，考虑下先啦。真系我想要嘅咩？我同女朋友嘅关系都唔错嘅，但系我同佢都系廿几岁，明明仲系可以拼搏嘅年纪，但系我完全唔知点解，点解佢系咁俾压力？有啲咩作为啊？你呢几年？我早叫你毕咗业之后即刻揾份工去做啦！我真系几中意佢嘅。再讲啊，分咗手换过另外一个女朋友，呢件事都系会发生。咁出边大班人都系咁噶啦，你就因为啲咁嘅嘢，所以杀人。每个人都有自己嘅极限，只不过系接受程度高低嘅问题。我问你啊，如果你每日见住自己啲小朋友俾人话系畸形，然后礼手就抌落垃圾桶度，你会有咩感觉啊？之前我系一个作家，书未出过，只可以喺一个九楼嘅地方做作家吊命。你又俾埋啲垃圾，依家嘥边个时间？又嘥你时间。老老实实啦，你根本就唔系做呢行嘅材料。作家有好多种，但系成功嘅作家只有一种，名成利就。可能有人会同我讲，既然我想追梦，就要付出应有嘅代价。单纯系我自己接受唔到呢个结局啫。我的确几幸福。但是我不开心。你有没有看过 Sixpence？ 一个人如果跌入水里面，他的游泳技巧是完全不重要的。他的本能只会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挣扎出去。如果不是，他就会死在那里。所謂的夢想，不是扯啲咁嘅嘢咩？咪住先，你講得冇錯啊！就算我身邊嘅人全部都死曬，都唔會到我想要嘅結果。所以，我從來都冇諗住要殺我身邊嘅人。女朋友、屋企人、编辑，几乎所有嘅人都叫我放弃呢个不切实际嘅梦想。而我又冇抛下一切去追随梦想嘅勇气，所以我选择亲手将一个拥有天真梦想嘅我杀死。